好，我们是孩子们的游乐场。你是谁？我是欧当了。哦，那你是爸爸。是，那你现在要做什么？用声音，电脑声音。电脑声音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哦。好了，你猜。第一个是什么呢？怎么没有声音呢？哦，哇，是阿兵哥啊！再来呢？再来。好像你的声音哦，还在笑这个。变魔法，咻！还有什么声音呢？咚咚咚咚咚咚，打鼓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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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有小兵。哦，安娜，陪我到最后，是你。要不然你看。好了没？再一个。妈妈睡觉。水。这吴欣怡尿尿的声音。海浪。好像下雨吧？还是海浪？下雨。下雨吗？打雷。哇，打雷了！再来。刹车。哪有这样刹车的啦？这个也蛮好玩的。什么东西？玻璃心啊！就是这个。马塞纳蒂。爸吃饱了。冲马桶。警车。哇，连环屁。连环屁。还有别的吗？他们我不追听的。哎，你穿着好像千霸哦。
你是天霸。你好，这里是精神病院报名热线。精神病院。请留下你的姓名、年龄和身份证号码，如果条件适合。汪汪！那要凹几次啊？瑜伽轮让你开始跳舞。你嘞，换别的。噔噔噔噔噔。还不没听够哦，点别的啊？怎么又是这个啦？哦，怎么又是这个啊？你都没有点别的，那换我了。我一直都同样的啊。够了没啊？你只看人家跌倒。还在擦口水。怎么又是这个？好了，我心怡睡觉了。再说一次，依依晚安。爸爸晚安。拜拜。晚安。